第3个问题，组里谁最爱打呼噜？3、2、1，请亮题板。这个问题我已经听到底下全民制作人在喊答案了哈，都很了解啊，感觉你们都住他们宿舍隔壁啊。Justin， 很认真的还在画我们。Justin， 黄明昊 Justin， 本人写了不是我，林超泽 Justin， 第2位不是我先生出现了啊。就是我可能就是因为我是现在20个偶像练习生里面最小的嘛，就可能还在长身体，对不对？我正常啦，练习的这么不要解释，不要解释，不要解释，很正常的一件事情。OK， 还在长身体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理由你们 OK 吗？想听他打呼噜吗？你们真是什么都想听，皮一下很开心是吧？好啦，下一题啊，我们继续来，我们来准备。